民朋友大家好，小爱爸爸在这边向大家拜年。在新的一年，基隆全新的市政团队要努力来为大家服务，为市民做更有感的政策，打造亚洲最有爱城市，基隆会变得更棒更美好。我是小爱爸爸谢国良，祝大家新春兔来报，扬眉吐气，红兔大展。